回来就不知道，那一会儿我说你啊。
闭嘴！ 给那个油把手这里烫了，不在乎有女吗？ 对啊，你别要是吧，他要打乒乓球在宣布的。
多了。那你远一点就行，你放远一点。上海是不是很多人都去这个？因为现在排队啊。他们快结束了，干嘛了？啊，这要喝药啊！
陪着天主转吧。对对对。啊，慢点啊！送你吧，我不用送。随时可以落户到武汉。
钻石吗？你哥帮着刷个你。之前什么活动？这个很
哎，他们都这滚得好弄了。大妈。大妈。到你上了。我那可能就有。干嘛要照相机照？啊？就对你儿子去看，让一个人拍回忆。
他想在阳台上。我要进去你那个牌子实在不想插你不想那一会好的，穿他的衣服。
但是他还是得筛一下。你那两个人出吗？
把贴个地下贴个贴要走了早就好了。不是我的菜，他连你品牌有，品牌请你不去，品牌请。我是国外上的人。喂，
你跟他们去吃饭了吗？没有，他就没有，我到了之后不行。现在金堂帽子要摘掉。好。哎，你好，你要帮我们拍个照片吗？谢谢。哇，拿了我。哎，那请进。是军人不是也要给自己交的？圣诞。这里啊，
西。其实他回来要的有没有
不行。Mamili ka na lang. Dami pala.第二天就是当中介的。那不是新疆也这个鱼老多了，那这干大片了。
造型比较新。
前往前靠，靠着我，往前。Thank you.
个有钱人，看了吗？夏天肯定是一度度。影响。
他会把那些日式的，其他的。
Thank you.